在普通法和混合法管辖区中，州总检察长的角色是担任州的首席法律官，在法律诉讼中代表州并向州行政和立法部门提供法律建议。在一些司法管辖区，总检察长还可以担任州首席执法官，领导州执法机构并代表州起诉刑事案件。在欧盟和一些欧洲大陆司法管辖区，州检察长的角色是向政府提供法律顾问，并在法律诉讼中代表国家利益。在一些司法管辖区，总检察长也负责代表国家起诉犯罪。而在其他司法管辖区，犯罪起诉则由独立的检察官办公室负责。普通法和混合司法管辖区中州检察长的角色与欧盟和一些欧洲大陆司法管辖区中州检察长的角色有以下差异。一，在普通法和混合法司法管辖区，州总检察长是法律高级官员，担任政府的法律顾问，类似其他普通法和混合法司法管辖区的总检察长。相较之下，在欧盟和一些欧洲大陆司法管辖区，官员是法院的中立法律顾问。普通法和混合司法管辖区中州检察长的角色与欧盟和一些欧洲大陆司法管辖区中州检察长的角色相似，因为他们都向政府提供法律建议和代表。然而，这两个角色之间存在一些关键差异。